好的，欢迎各位观众，我们来收看《风诺两内的原说》，我们重回来了七杀第31天。这边的话，我们继续接上屏。上屏的话，我们是将这个修伯利安2.0号里面这个内部结构呢是装修了一下啊。我们这期的话，争取把这下面的这个门框呢，还有这个修伯利安2号这个底部呢，就全部弄成这个水泥的啊。就是上期的话，有那个观众跟我反馈说啊。它这个门框呢是不需要进行这个升级，是直接能承受这种水泥的承重的。不是，我现在有点不相信你们说的话了。之前一大堆人啊跟我说啊，必须要把这下面这个门升级，不然上面会塌的。现在又来跟我说啊，千万不要把这下面升级，你简直浪费时间啊！不升级也是不会塌的。我到底该信谁呢？那我这边的话，我自己。来测试一下吧。好的，各位这边的话，我是升级成这种水泥了啊。然后等会儿的话，等这个水泥干了之后呢，我们就把这下面这个木门呢给拆掉啊，拆掉看看它这个会不会塌。目前来看，这样的话确实是没有任何问题哦。主要是它到时候这上面承重能不能承重的这个住，这还是个问题。如果到时候承重不住呢？那么好了，我整艘这个修伯利安2.0号啊，就全部坍塌，那我的家产就全部没了，所以一定要测试清楚。OK， 各位这边的话，等那个水泥干的时候呢，我们接着把就是这个修伯利安这底部的这一层呢，全部升成这个水泥的啊。这边我还得要再去搞一些那个鹅卵石，鹅卵石的话不够了，鹅卵石我看一下啊，要粘土和小石子。粘土的话，我记得下面还有蛮多的，我看看粘土还有3000多，主要是这个小石子不够了，我得要去挖些那个小石子啊。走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OK， 各位，肚子饿得不行，收工。还有啊，我们这边的话要搞一个那个螺旋钻出来啊。我们现在有了电锯之后砍树是方便，但我们挖矿啊还是非常费劲啊。我们都要去搞个那个螺旋钻，有螺旋钻，我们这个挖矿的话也会变得快一点啊。螺旋钻我记得是蛮难搞的，现在的话螺旋钻是要就是学图纸，通过学图纸你才能进行那个制作，不然的话你是制作不了的。这边这个门框这上面水泥块你已经是干了一块了，还有一块的话是没有干。等这个干了之后呢，我们就把这下面这个拆了看看它这个能不能浮在空中啊。走，这边的话赶紧回家去吃点东西，肚子饿了。来，上来看一下这边这个土豆，土豆已经长好了，来。今晚吃牛排配土豆，南瓜也好了。来，我现在把这上面这个菜呢全部收一下。OK， 来，下去做牛排配土豆啊，好好的饱餐一顿啊。这个肉拿上，我们把这个炒玉米的话又可以做成种子了。算了，先做吃的，牛排配土豆啊，缺少那个动物脂肪。拿下动物脂肪 ，OK， 来牛排配土豆，高起，红茶啊，把这个开水拿出来，再拿些那个菊花，再弄些这个红茶，喝这个红茶啊，养生，这生活美滋滋。喝红茶养生，再吃下这个牛排配土豆，香啊，然后再吃些那个。甜点吧，我看看下面的话，这个蓝莓之类的能不能做成这种蓝莓派哦？我看一看啊。来，各位，下面那个蓝莓派呢，还是没有学会，做不了啊。这边的话，我做了一碗这个炖肉汤啊，香啊！又吃牛排配土豆，又喝了一碗这个炖肉汤，美滋滋。再把这个红茶烧一下，行。现在的话，我们这个还得要再去弄石头啊，这个鹅卵石完全不够啊，500多肯定不够啊。我们今晚的话就还是老样子，就是去那个矿洞啊，
挖石头，多挖点回来。OK， 各位这边的话，把那个入口处啊堵住啊，就防止我挖着挖着那个僵尸从上面下来啊。来，现在的话，我们开始挖矿。好的，欢迎各位过好，这边的话我们是重来了七杀第32天。走，现在的话我们这个小石子的话是够了，全部做成这个鹅卵石。啊，这边的话是够深了啊，行，撤了。OK， 这边2块这个水泥块呢也是已经干了啊。我们现在呢将这下面这个木门框拆掉。哦，各位。可以啊 ，OK， 这边的话我是花了一点时间将这个铁的这门框呢也是拆了啊，这个效果是跟这个木质的是一样的效果。行，那我知道了。这下面的话我们这个门框就不升级了。我们现在呢就立刻马上将这个休伯利安 2.0 号这上面所有方块全部升为那个水泥的。好的，各位，这边的话，我们一晚上这材料是全部用光了。不过好在这边的话，第一层这个底部这个飞船地基呢，已经是全部生成这个水泥的了。现在的话，我们要把这个翅膀啊，然后往上的侧面的这个墙面以及上面那个飞机的顶部，全部要生成这个水泥的。那我们还得要再去多弄些那个石头，然后多弄些那个水泥。我们这点的话是远远不够。水泥的话要碎石沙、小石子、水泥。那个鹅卵石的话也是需要用到那小石子，所以说啊，我们这个小石子呢必须要多弄些。来吧，为了休伯利安 2.0 号，开始啊！各位，我又听到了我最不喜欢听到的声音了。贞子阿姨她又来了！我天哪，来2只！哎，快点到那个天堂的路那边，快！哦，各位，上来了！我天哪，这贞子阿姨叫过来那么多这个舔狗啊！等会儿啊，我那个飞船下面。啊，那边有只狗，我先把那只狗杀了。那是狗的屁股吗？啊，还真的是狗的屁股！我天哪，黄黄的。来吧，将他们全部送上天堂。来，乖乖的一个个排队上来，好吧？来，贞子阿姨啊，准备起飞！啪叽！哎，我们居然没摔死啊，可以啊！来2只啊，这回的话是来2只贞子阿姨，哎，我们可以有的玩了啊！来，准备3、2、1，起飞！来，有请下一位！哎，大妈，快，跳上来！
哎，对，过来，起飞，起飞！来，陈阿姨，对对对，过来过来，准备啊！飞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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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飞！哎呦，飞飞飞飞飞！酸爽刺激！起飞！拿出燃烧瓶啊，送你们一个燃烧瓶。火之高兴，哎，在火中快乐的舞蹈，火之高兴啊，火中快乐的舞蹈，哎，我就在这边，来啊，来抓我呀，我就在你面前了，啊，我就在面前了，加油，加油，哎呀，不行啊，小伙子，来加油，加油。哎，跳！哎呀，不行啊！我看看啊，哦，就剩下几只了，拿枪解决一下吧。OK， 解决。走，接着赶紧办正事啊，把那个上面呢再升级一下。我看一下现在，哦，这个鹅卵石还够，这个上面一层那个全部升级完应该是没有问题。这个翅膀的话，我感觉还是再去弄一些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各位，我想多了。我白天弄的那点材料都不够这个修伯利安2.0号3牙缝的，就把这前面一点点啊，是把它给弄出来了，这后面一部分呢，还差那么多，我天哪！还有啊，就是我把这边这个农地呢移了一下位置啊，这农地的话，我打算以后就是直接再往这个最边边上这样子横放个一排。中间的话就是专门就是停放那个飞机的位置，就专门放两边了。这个田地，就是中间这下面这一层呢，这边已经是全部是升好这个鹅卵石这种石块了，就是上面那层，还有后面这一部分。现在鹅卵石的话是缺少那个粘土。我真的要搞个那个螺旋钻了，现在弄这个材料太麻烦了。不仅这个粘土缺，下面还缺那个水泥，因为要做那个混凝土混合料的话，是需要用到这个水泥的。水泥啊，又要用到这个石头啊，放在这个熔炉里面烧，然后烧出那个水泥。天哪！螺旋钻是需要那个螺旋钻设计图来学会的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材料吧：电动工具零件7个，然后自行车车把1个，发动机1个，锻钢是5个。这些材料都好说，最主要的就是这个螺旋钻设计图了。这东西难搞啊，我们都要去那个图书馆去搜一下，看那个书架里面能不能搜到。白天再去那个老板家看看老板家的话有没有卖啊？之前的那个电锯设计图呢，就是从老板那边买过来的。好像还不行。我们家里面这个电动工具零件还缺一个，的话，白天还要再去一下那个工具店。哇，白天事情多了。我还是先弄这个螺旋钻吧，不然的话我们这材料弄起来太费劲了。在那边拿那个镐子挖的话，要挖到何年何月啊？还是先弄螺旋钻啊，先弄螺旋钻。现在晚上的话，我们就接着拿这个镐子去挖，晚上时间不要浪费掉。好的，欢迎各位观众回来，这边的话是重来了七杀第33天。这个矿洞越挖越大了，我不知道等我完结的时候，这边下面会不会成为一个地底世界呢？到这边下面一个足球场那么大，全都被我挖空。行，散的话我赶紧办正事啊，我们就先去一下那个工具商店，看看那边的话能不能搜到那个电动工具零件，先弄齐7个，然后再把那个发动机啊，路边看到车拆一拆，然后主要是要去找一下那个螺旋钻的那个设计图。把那个螺旋钻弄出来。OK， 各位，这边的话，我们先到这个离我们家最近的这工具商店啊，去搜一下那个电动工具零件啊。
这边的话先看看有没有刷新啊。搜一搜这边的这个货架 ，OK， 货架的话是未搜索那种状态，那就是证明它这边呢是已经是刷新了啊。哎呦，5级的扳手可以啊，拆车的时候可以用啊。来，我们这边的话，把这边僵尸杀光啊，全部杀光，然后全部搜刮干净。OK， 各位，搜刮完毕啊，是搜到了那个电动工具零件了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够了。现在的话去找一下那个设计图，就是那个螺旋钻设计图。啊，今天真的见了鬼了，在马桶里面搜到2把1级的手枪。哎，外国人就喜欢在马桶里面藏枪啊。我们把这个5级的扳手拿上，拿这个5级的扳手去拆车，这2级的我们就淘汰了。OK， 各位，这边的话我们是到这个书店了啊。我们到这边看看能不能搜刮到那个螺旋钻的设计图。哦呦，我天哪，这边这个变化，不对啊，这以前不是书店吗？这地方，我操，变了。各位怎么说呢？他这次更新的话是把这边原本的这个书店啊，更新成了当铺了。我天哪，是二手商店，我不知道这边的话能不能搜到书啊。以前这边的话是个超大的书店呢，现在成当铺了。我天，哇，谁会把这种台球桌拿来当啊？我天，各种各样的东西啊，电脑、轮胎都拿来当。我天，绝了！还有药。哎，还有个箱子，木箱子里面会出什么东西？霰弹枪弹药，行吧。我看看这边能不能找到书啊？我找一找，有书吗？是不是好东西都在后面啊？哦，藏宝图可还行？来，这藏宝图就是钱啊，不要浪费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各位。我虽然不想说他这个当铺很穷，但是是真的很穷啊！哇，天哪，吓死我了！我天，各位，我就是好奇啊，这边之前绿地商人这个位置，商人还在不在？一过来一看啊，这边商人搬家了。他这个新版本这边这个商人的位置也变了。那这图书馆的话，我得要去好好找找了。我顺便去看看这附近的这个绿地商人他搬哪去了。我攻略看了一下，他这个绿地商人的话是有2个了，就一个女的嘛，就是我家旁边的，还有个之前牛仔帽的。我现在去找找，应该是在这附近的。哦，这边新更新了一家店，我操，卖衣服的，惊了，我操，卖衣服的商店。现在的话我也不要衣服，我们还是找书啊。这后面有空再来搜吧，有空再来搜。哦吼，厉害了！我们这边还找到了一家那个食品商店，我这旁边还有个药店。我勒个乖乖！我现在也不要食品哦。它这边更新的话变化倒是蛮大的。我继续往这里前面走，看看还有什么那种新的那种建筑。到头了，人不能再往前面走了，要出地图了。出地图的话就有那个辐射了。那么这边的话，重新返回去看一下吧。OK， 各位，我在这个绿地的这个湖中心附近啊转啊，是找到这个另外一个绿地老板的位置啊，就是在这个地方啊。我跟这个老板的话倒是挺熟的，以前也经常来他家这边啊卖那个酒精啊，也是受害者之一。但是我看看老板，你这边有没有卖那个螺旋钻图纸啊？幸运护目镜，没什么用啊。我看他这边私人这个秘密库存里面有什么好东西啊？发动机，那我们这车都不用去拆了啊，不需要拆了，已经有了。旋翼机底盘设计图。你为什么就不给我来一个完整的呢？来一个完整的，我直接买了，好吧？看他这边还有什么？钉枪的话，他这边也有卖啊。
水泥搅拌机，它这边也有买这水泥搅拌机。看看啊，枪的话，它有没有什么好枪？枪的话倒是没什么好枪。这水泥也没有，酸的话是有。哎，水泥，等会儿啊，家里面搓着真的太费劲了，要不我们这水泥就直接买了算了，把它直接生了。啊，我先把这个鹅卵石先买了。我想想，我想想，别到时候买了后悔。但是买了之后拿钱换时间倒是挺值的。哎，不缺这点钱啊，直接买了，直接买了。我回去把那个修伯利安2.0号直接升了，算了。Safe travels。他这边的话没有卖那个螺旋钻的图纸。我看他这边的话有什么好东西啊？来都来了。啊，把你这东西拿了哦！哎，血钻，哎，美滋滋！来看看这边有没有好东西啊？哎，可以啊，老板的赠品，我真他丫的服了！你们这群厮就干什么啊？干什么？他丫的，修嚣张啊！修！哎呦，不好意思各位，有点夕阳红，哎呦！这小伙子走位不错啊！我天，好的，各位，这边的话，我是在这个雪地城镇这边啊，找到了一家这个书店，80。OK， 各位，这边的话，我是从这下面直接搭这个框架上来了。哦，它这个地方这个书还是蛮多的啊。我看我这边的话，这个运气好不好？能不能搜到那个螺旋钻图纸？他丫的就白纸吗？给个图纸啊！我天哪，全是纸，那么抠门？80，再见。来个那个螺旋钻的设计图啊！给一张秋梨膏，给一张。我天哪，好飞啊！不会吧？纸，现在这个书架里面搜不到那种设计图了吗？连书都没有。好吧，刚说完就给我来了一个，现在基本上全都是那个白纸。我天哪，不，这什么鬼概率啊？全都是白纸啊！天哪，他这在书店里面全都是卖白纸的吗？连书都不卖了，绝了！看这边。设计图啊，给个设计图会使啊，再给个设计图啊，全都是纸。哎呦，吓死我了！我天哪，吓死了！啊，这真的是太飞了，全都是那个纸，全都是白纸啊！还有300多块钱，大气啊！设计图都没有了，我真的是绝了！哎，全都是白纸啊！看看这里面，来，这个书的箱子，设计图，手雷的，我天哪！我要手雷的干什么？啊，上面还有个，有机会！螺旋钻设计图，好吧，螺旋钻的，弩的可爱性。哎，各位，撤了，收工啊！白忙活一天。这书店里面现在这个新版本的概率太压的低了。以前怎么会，好歹里面基本上都会出一本那个书或者设计图的，现在全都是白纸啊。OK， 这边的话，车上的东西啊，全部整理到家里面这个箱子里面了。这个电动工具零件、发动机、锻钢，还有那些材料都是齐了，就唯独缺那个螺旋钻的那个设计图。把那个学会之后，我们就可以造那个螺旋钻了。有了螺旋钻之后，我们这个建筑呢就会造的快一点。现在最主要的就是那个螺旋钻，我们就先把那个从老板那边买过来这个水泥呢全部升级一下。来。A few moments later.
OK，这边的话，我们从老板那边买过来这个材料呢，就是把这个前面啊这部分已经是全部弄成这个水泥的了，后面啊这边还差一点点，就可以把这边全弄成那个鹅卵石的了。哎，这样你看哦，瞬间有那种感觉了。到时候再拿那个油漆把这前面画一个那个飞机跑道出来，完美。哎，修伯利安2.0号，下面这个。最主要的是下面这一片啊，整个这个地基这边呢，已经全部弄成是水泥的了。OK，那么今天这视频的话就先到在这。如果我们喜欢把视频的话，帮助你推荐观众下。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了一个拜。